三、二、一，请揭晓。哇，代表今年中华职棒非常重要，已经30岁了，30周年的里程碑。我们的主视觉已经在我们的会长以及球团代表下已经揭晓了。中华职棒30周年特展，蔡总统跟苏院长都亲自来看过，是、那是非常非常棒的一个展览。那这个展览呢，收集了我们所有台湾同胞、台湾人共同的对棒球的印象。我们的明星赛，好，7月27号、28号在新庄的棒球场啊。我们今年比较特别，是我们现在在研究啊，我们因为要组最强的国家队，我们现在马上就要开始组。对，我们的最强国家队需要跟我们练习一下啊，所以我们最强的国家队会跟我们大家票选出来的明星队来个对抗赛。对，没错。所以会比较，但我们的五项战绩大家喜不喜欢？喜欢的话，我们今年会提出一个升级版的。升级版是什么？还不能说。演绎中。我们要回去讨论一下。演绎中，哈，演绎中，就是我们跟中华棒协已经充分的合作，我们会马上组这个最强的国家队啊，希望今年能够12强有好的表现。对啊，另外大家引领期盼的我们的第五队。也会已经正式启动，我们希望今年一定要把它完成，好不好？好，谢谢大家，谢谢。